哎，像刚刚那个影片啊，这边不是一个拉拉声吗？那现在把这个胶压管就是摇背盖拆掉之后啊，来看这个哦，标准上这个链条是紧的，甚至一点点松而已。可是现在这个是有没有？手轻轻拨都有啊。那这个下面调整器要再确认了，哎呀，因为你听到那个声音是这个链条时松时紧，时松时紧，对，所以就会有那个啪啪啪的声音，咔咔咔的，因为是金属声嘛，哎呀，这样不对啊。基本上啊，这一支油压调整器啊，用手压是压不动的。现在这个压得动，好，上面这个也压得动，哎呀，那就代表说这个油压调整器它没有办法续压，持压的意思。这个就标准多了。这主要是让你们听声音了。那你们可能会看到那个这边会有烟，那个正常的。电脑送电给预热塞加温啊，这正常的。烟冒一下就好了，声音标准的嘞。好了。